这个就是2000多年前的大冰箱，里面的每一块冰都价比黄金。这里是河南永城芒砀山梁孝王王后陵。1991年，就在这个大墓的地宫里面，我们发现了这个大冰窖，距今也有2000多年历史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整座冰窖啊，共分为上下2层，下层呢是在这个山体里面直接开凿出来的，而上层部分呢是用4个大石板给它合围起来的。那么在石板和石板的中间呢，都是用这样的榫卯结构给它拼接连起来的。原本呢，在这个冰窖上面有一个很大的盖子，把这个石板盖到上面给盖起来，来维持冰窖的温度。那么在2000多年前的汉代，人们是如何制冰的呢？其实在那个年代啊，根本就没有制冰技术，只能是冬天取冰，然后夏天来用。冬天把壶里的冰取出来，然后呢放到冰窖里面，等到夏天的时候再拿来用。不过冬天储藏的冰啊，到了夏天呢，能够剩下1/3都不错了。所以冰在那个年代啊是非常珍贵的，真正的价比黄金，只有皇家贵族才能够用得起。那么在冰窖旁边呢，有一个楼梯，从这个楼梯下去，旁边有一个小门，小门里面就是取冰口了。所以冰淇淋啊，就是源自于咱们中国的，这个也是我们为什么要来保护文物的原因。其实从文物本身来说呢，它们历经了无数的春夏秋冬、风霜雨雪，也见证了不同时代的更迭，让我们了解到中华文明的璀璨，让我们知道我们来自哪里。参天之木必有其根，淮山之水必有其源。这个呀是民族自信的根源，叫做文化自信。关注小薇带你走遍中国。